几个部分来加强一下就好。这个是圣殿嘛哈，然后里面有一个池子叫毕士大，这个原文就是怜悯的意思。但是你知道在那边那么久，38年，眼睛看着水，也不知道哪时候会动啊，可能有一个传说是1年会动1次，所以你的心量很紧张，因为你要得医治，而且你病了很久。那你看旁边这些人也病了很久，然后得医治的人，如果38年的话，每年都有一个人会出来见证，会告诉你这是有效的。哦，这个池子天使会下来，你会有盼望。但是每一年你都没有得着，那过了38年，你眼睛在看着水，在冒，跳下去就有了。这第一个，你的脚是不能走的，你也没办法跳，也不会有人来帮你跳下去。那这样子，你还有盼望吗？你还会想要得医治吗？你还要留在那里吗？你还会吗？你去想这个问题。上个礼拜我看一个新闻说，北美还是加拿大，我忘记哪个国家，有一个妈妈签乐透，签40年同一组号码，签40年，然后得到台币得了大概是1亿多或2亿，40年。如果是你，你会签吗？他看着那个号码的时候，眼睛睁大了，想说是不是做梦呢？40年来终于等到头奖了。可是我在想，妈妈签乐透签40年，这不是已经变成老妈妈了吗？这个你40年一定很老了嘛，那至少有40岁了。然后再加上他会去签，可能要满18岁，最少也有58岁，后面还能用多久呢？而还有心愿说，我每一次继续签，我每一次看着水，我继续在圣殿旁边不离开吗？你要想哦，人是恶性循环的哦。你旁边如果是这边讲的嘛哈，他说瘸腿的、血气枯干的，然后瘫子有病的，然后还有些这看起来没什么，你去想一下，你去老人院就好，看一看那些老妈妈跟老爸爸生病的，脾气不好，有时候会啰嗦，有时候会打人，有时候会鬼叫，有时候在那边哀哼，再来就是这种环境，你还要在那里吗？如果那个地方是圣殿，圣殿的某一个角落是长这样子，那个圣殿你要去吗？如果那个地方是教会，教会有一个地方就长这样子，那个地方你要待吗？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也许那个患者，我们就是其中一个。虽然心中有想，对，1年得1次，1年有1次，1年有一个，可是你等了38年，所以在那种状况下，你还要继续等，那个就是你的里面还对神有盼望，阿门吗？我觉得我们去想哦，我们在这里不一定每次聚会都很有感动，每一次听到都会很进入，或者每次都被圣灵给引导，应该不会每一次。可是你持续的，你有一个盼望不在旁边这群患者，你那个盼望是，你知道有天使会下来，你会知道这个水会动，你也知道有一天耶稣进来，你的生命都活过来了。可是在这之前，有这么长的时间，还有你依靠的一个东西叫做肚子。我今天看这个东西，我再看一次，我就突然觉得，这是圣殿的一个部分，好像就是我们生命中有一个黑暗的部分。那个地方一直都是不被人看重的。我们有时候无力，想要越过那个困难，好像也无奈，也无力。你说人到底有没有苦难？人怎么会没有苦难呢？你不是劳心，那就是劳累嘛。那有的人是比较再苦一点，就是劳心跟劳累。有这种人吗？2种都有吗？但事实上我讲的不是这个，我讲的是一个人有苦难，是因为你的里面没有神来引导。如果你的里面有神的引导，那个东西你会觉得并不是苦难。不然你要看旁边这些人，每一个人跳出来说：“你有我那么严重吗？我38年了，你几年？”啊，这个说你38年，我都快死了，你还38年。再一个跳出来说：“我都死一半了。”你这比每个人都是很主观的，每个人的问题都比你还大。这句话我们当牧者才能听到。牧师，你不知道，你不是我啊，你没有我病得深啊，你那个家庭破碎没有我严重啊，然后你那个经济状况没有我不好啦。我不是比烂的，我只是说我们的人是这个样子的。
每一个小事情在我们里面还不属神的时候，我们都会无限的扩大，然后都会希望人家来在意。那你有没有发现，你到教会来，能在意你的都是一段时间而已哦，不是教会没有爱哦，是因为有些时候我们的人是有限的，需要我们在这过程中让神不断的来跟我们说，引导我们跟神建立关系。你不能把你的整个方向目标放在看得见的人身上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你看这个标题，大家看一下周报这个标题，起来，拿你的路子走吧，阿们。是叫谁起来？是叫你起来。是谁拿你的路子？自己拿，不是叫牧师拿，牧师没办法你拿，牧师这么大，路子也很大件。我要自己拿，所以是你的路子，你要自己拿，你要去教育它。那路子很简单，可以给你保护的，可以让你舒服的，可以让你觉得那个地方不用管别人的，那个地方就是路子。那这个东西为什么人会喜欢？因为它保护你一生一世嘛。病人就是一个被子盖着，遮风挡雨，然后味道是自己习惯的，才不管别人的味道。你没去过医院知道，你进去就有医院的味道嘛。所以有肚子的人他也有味道。所以生活在这边的每一个人呢，平常没有什么利害纠葛可以彼此相爱。当有一个利害纠葛的时候，大家是各自为王的。我有自己的考量嘛。可是当他遇见耶稣的时候，或者说耶稣来找他的时候，这是同一件事情。第一个是38年没有击垮他的信心，他还是在等候，日夜的等候。第二个是神来了，主的话已经临到他生命中，主走到他生命中。我不晓得为什么偏偏这么多人依这一个人。这边耶稣看见第6节说，耶稣看见，耶稣看着他，这个看见是主动的，是寻找的意思。耶稣主动的寻找的，找到人的生命中的深处，要把人从那个深处的那间肚子中带出来。不要让人一直活在旧有的某些错误的观念的，或者行动，还是很多励志但是不去做的。你要从那个地方走出来。再实际一点，我们听神的道，一定会面临一种冲突。那个冲突点就是你的肚子要拿起来的地方，听得懂吗？没关系，我很务实，我可以一件一件讲的。比如说像新年一开始的聚会，不要习惯性的迟到，阿们。如果你习惯性迟到，我不会怪你，真的我知道人是软弱的，我是真的可以体会。但是我要告诉你的是，你应该在这一点的软弱上面让神进来。在这一点的里面，听见一个声音起来，你要有一个行动的主啊，我要开始有一个纪律的，有一个正常的规律，有一个追求的一个行动。在我软弱的地方，你帮助我，让我起来，阿们。你的问题绝对没有这38年的严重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你可以去面对的、挑战的，也要去突破的一个路子。神的话进来了，他挑战你说你要去爱人。你旁边可能跟某个人刚好有嫌隙，那你接受这个挑战嘛？你要拿路子起来嘛？因为主要是我跟他不合，我跟他不是那么愉快，我跟他可能有问题，可是我愿意起来，跨前一步，拿起路子，然后去拥抱其他人，或者路子先放着，去拥抱其他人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去拥抱其他人，这个动作就是你已经有力量去支配你的路子的。起来。很多事情的，比如说你听见神的道，你在奉献上面是不正常的，你到那里是不愿意的，因为这不是律法，这是圣经的话。你愿意在一开始的时候说主啊，我愿意开始学习一个正常的基督徒，学习一个在事工上，在许多的上面摆上是按着你的心意的。你应该去想这些问题，但是这些话在你里面是搅动的。这边说天使来搅动。你再看第5节、第4节，天使下来搅动那些，我们的心要被神的话搅动的。你一搅动的时候，就是盼望快来的时候，阿们。那你有可能问说，那牧师什么叫搅动？我再摆乖，今天牧师讲的，你对号入座的就是搅动你，听得懂吗？
你里面可能觉得不高兴的、挣扎的，或者是觉得怎么样的，都没有关系，你已经被搅动了。在搅动的当下，那个时间就是恩典要进来的时候。你应该听见这个道，听见这个讯息的时候，你应该有一个心意说：主是要你去拿路子走到水里面去。这个话进来，你去思想，然后去回应，你的生命会开始有一些不一样。我们在座年轻人，你们新的一年开始了，你们宝贵的时间不是献给世界，不是献给学业跟功课，你宝贵的时间是要在新年一开始献给神。阿们吗？年轻人，你们要把这话听进去。你们要少走30年、40年一个冤枉道路。真的，神动一根指头，比你拼100年还好。是你要自己拼100年，还是神动一根指头？都汉公也要神动一根指头，对不对？所以一年开始来敬畏神。很多东西当然细节我们可以慢慢交通，每个人都面临不同的路子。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一个正常的、全新的，你属灵上面一个开启，不让神掌权。最大的苦难是主不在其中，主只要没有在里面，这就是最大的苦难。这个东西你去体会，你是神爱的，你不让神爱，那你不让神爱，神又不能勉强爱你。这时候神又爱你，那怎么办？白话一点。你是个爸爸妈妈，你要孩子听话，孩子又不听你的话，孩子又要跟你要钱，你要他爱你，他不听，那这时候你又怎么办？忍他，钱不要给他了，忍他，你钱不要给他，这时候他就知道应该怎么样回来，你恩典就会收回来，你可能就会有一个时间是管教的，有一个时间是等候的，有一个时间是伸手引导的，可是每一个状况是不一样的。可是你总不可以一种错误的模式是他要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你可以理解吗？所以当你是神的儿女，你不按着神的原则在过地上的日子，神又爱你，你又不让他爱，神当然要管教你啊。那这个就是你的苦难跑出来的原因嘛。所以我在想，我们今年一开始有很多的挑战，也有很多要突破的。我们从上一次的特会到现在，我们也特别强调了，我们并没有要推什么、做什么，我们现在等于是在一个等候的时间。刚好又加上我们会堂要签名的，又是一个全新的开始，外面全新开始，里面全新开始。我是很期待的，我期待我们每一位都是这个起来走路，拿着路起来。我也期待我们对自己的属灵光景在更多的负一个责任，会为自己开眼负责任，为自己渴慕来负责任，为自己想要神来负责任。因为我知道强摘的果子不甜。我如果常常要求的律法的约束的，你们很辛苦，其实我也会很辛苦。了解这意思哈？所以我希望你们可以自己去寻求之后，对神爱的一种行动跟回应。就像是抹大拉的玛利亚，接下来我们去，我会再交通这个抹大拉的玛利亚，怎么样专一的爱神？为什么？他是第一个全世界从古至今第一个在主复活之后遇见耶稣的，他一定有遇见耶稣的条件，一定有遇见耶稣的一种特质。为什么是向他第一个显现？不像彼得，不像耶稣的妈妈，不像约翰，或者不像其他人。所以蒙恩一定有蒙恩带来的条件。我们也是一样的，就像这个38年的汤子，虽然他不好，其实你看他的说话你会知道这个人是蛮负面的。你看他怎么说，第7节，当耶稣走进他的时候，然后耶稣问他：“你要痊愈吗？”其实你回答的也很简单的，要跟不要而已嘛，对不对？你要不要有钱？我问你，你要不要有钱？你回答要跟不要就好了嘛。那你讲什么？水冻的时候，没有人把我放在池子里；我正确的时候，有别人比我先下去。你听他这个讲话，你就知道，那你到底要不要得医治啊？你懂意思吗？我问你要不要有钱，你就说因为怎么样，我投资失败啦，谁没有照顾我啦，老板对我苛刻啦，怎么样？我问你的是，你要不要有钱啊？你就回答要不要嘛？你懂吗？可是当你回答要不要都没有，你就知道这个人活在自己38年的错误里面已经很久了。
可是主还是越过他思想上的错误、灵性上的错误、心理上的错误，通通越过了，然后告诉他什么呢？起来，你那些埋怨的话停止，错误的思想你就停止，起来，拿你的褥子走吧。阿门。这就是属很大的一个能力跟工作，主是可以做到这一点的，越过我们的软弱、狭隘跟错误，然后告诉你这个话的时候，你看那个人的回应是什么呢？最后一句话第9节，那人立刻痊愈了，就拿起褥子来走了。阿门。仔细看最后这句话的次序，他是先痊愈了再起来走，还是起来走之后再痊愈？他说，主耶稣说第8节，起来，拿你的褥子走吧。那人立刻痊愈。阿门。他先痊愈，先好了，他才有力量拿褥子走，不是拿褥子走才能够好，懂这意思吗？意思是说，他先蒙恩，才有走路的行动，才有见证。你不蒙恩，哪来的见证？那你问他到底在哪里蒙恩？他38年都没有离开圣殿，他要蒙恩。他38年来都没有被这些绝望给打击，失去了信心。你知道圣经有一句话说，因为幕后不法的事增多，许多人的爱情就渐渐冷淡。有听过这句话吗？我们即使起起伏伏，是因为环境一直在变嘛。而我们主在不变之中，我们跟不上那个脚步，生活中会变来变去，就是软弱刚强，软弱刚强。然后刚碰到我们的刚强的时候，觉得我们爱主；碰到我们软弱的时候，觉得你怎么这样子？大概就这样子起起伏伏。可是主总是在你一直变来变去的里面，给你不变的真理。阿门。所以主跟他讲：起来，拿你的褥子走吧。等一下我们分组。那么大家想一想，你有哪一个点是真的要跨过的哦？你要去驾驭它哦，不要再被你自己的错误的模式跟生活还有入职习惯给绑住了。该突破的要求神给你突破，懂意思哈？该放下的要求神给力量放下。很抽象，但是我想还是有一些点可以去思考的。好，那希望新的一年我们拿起褥子走这条路。我们先看教会的消息。我们现在翻过去。